最不应辜负，并非风月，而是待付的长远。初见，或许好久不见，雨点灵犀惊动尘缘。再见，为何心生怀念？发生在为你落泪之间。良辰美景待我言，生水同一潭，姹紫嫣红开有限。戏本戏头过经验，淘尽酒自言，再续经缘。最不忍忘川，并非长夜，而是破晓前好梦一瞬间。最不能忘却，并非流年，而是回眸的云烟。最不胜留恋，并非人间，而是遇见你，划分这世界。最不应辜负，并非风月，而是待付的长远。这一集的重点是我，是我，还是我！重要的事情说3遍，绝对的控场女王有木有？醒醒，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在这睡觉？你来我宿舍干嘛？网上帖子你看了吗？干我什么事啊？你别打扰我睡觉。是跟你没关系，但是跟汪澜有关。你自己看吧。要不是因为你，汪澜也不会被黑。你苗大学长可以不在乎，可她是个姑娘，凭什么帮你背黑锅？你是一个男人，你要有担当，有责任。如果你做不到这些，麻烦你离他远一点。汪澜的责任，我可以替你负。网上的帖子我看到了。哦，我猜你也会看到。你还好吧？我没事儿。那就好。好好上课，别玩手机了。哦。喂，你在忙吗？
是这样的，我想要请你帮我办一件事情。多安慰我几句会死啊！真是一根筋。哼。你干嘛？厕所。哦，快去。臭狐狸！你又逃课啊？那又怎样？我又不是真来学习的。什么态度？我问你，网上的事看到了吗？看了。看了还有心情逃课打球？你也不想想对策。汪兰被人欺负，我们不是应该坚定不移地保护她吗？你到底站哪边？那你想怎样？当然是要以牙还牙喽。你确定这样汪兰会同意吗？他叫我不要惹事，又没叫你不要惹事。嘿，这黑锅凭什么让我背啊？你就不能牺牲一下？养兵千日，用在一时，你就是这样报恩的？你要是真想保护汪兰呢，就别让他俩走那么近。会发生现在的事儿，还不都是因为苗里啊？你别什么事儿都赖在苗大神身上，有种你自己去跟汪兰讲。反正这事儿呢，我不敢。这件事呢，我既不同意也不反对，别再缠着我。哎，狐狸，别聊天了，过来打球吧。人家小女朋友在呢，打什么球啊？没事没事，拌拌嘴而已啊。说什么呢？一边去！我们俩可没关系啊。看到了，你要是再缠着我，小心我找你要清白损失费。滚！你今天早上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没听见。赶紧走吧。去哪儿啊？今天动漫社拍东西，你不是答应我了吗？不许反悔。你近点，你近点，你站近点，你看我旁边的线条。左脸好看，美。不是你这拍什么？跟你说拍阳刚点，你霸气。来，懂了，我拍。来，眼神，犀利的眼神。汪兰，你过来帮我找个道具。哦，好。学姐，找什么道具啊？没有什么道具，我就是不明白，你怎么还敢来动漫社？看来网上说的没错，你是真的不在乎。学姐，什么不在乎呀？你是什么意思啊？脸皮呀！你一边喜欢苗里，一边吊着白龙，有意思吗？学姐，你想多了。我跟白龙这么多年，只是好哥们而已。好哥们儿，是好哥们儿还是万年备胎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所有人都知道白龙他喜欢你，你不要以为别人不知道就一直装傻利用他。我怎么利用他了呀？你爱说什么说什么吧，反正我也管不住别人的嘴。做贼心虚。我是贼，我偷了你什么吗？白龙又不是你的。哼，你看你还能嚣张多久？哇，
王兰，你干嘛要走啊？我看没什么需要帮忙，就先走了。你就不能换套衣服再出来呀？我觉得挺好的，回头率爆表，说不定啊，明天还上个学院头条什么的。你的那些八卦呀，分分钟被我秒杀。要力度不够，我可以再夸张一点，像上次升个国旗什么的，不就抢个头条吗？实在不行，我就去操场裸跑一圈，你信不信？5分钟之后再也没人议论你的事儿。求求您了，您还是放过我吧，上次的人情还没有还完呢。白道生，帮忙还不乐意？万分感谢，但是啊，还是低调点。我跟你说，网上的东西啊，来得快去得也快，别太往心里去啊，别影响了心情啊。好啦，没事的，放心。从好的方面想呢，不招人妒是庸才。所有人都知道白龙他喜欢你，你不要以为别人不知道就一直装傻利用他。白龙，我们俩算是好哥们儿吧？干嘛这么问啊？就是那个钱翩翩好像挺喜欢你的，你没什么想法吗？他喜欢我是他的事儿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对他没兴趣。能终结我白龙单身的人，怎么着也是我龙大少看得上眼的人。哎，说到玩，学校组织去湖边度假村秋游，咱一块儿吧，正好散散心。我就不去了吧。去吧，多好机会，去吧。不去了。去吧。不去啊。去哪？不去哪儿，哪儿都不去。秋游吗？你要去吗？不是像这种集体活动，苗学长怎么能感兴趣呢？是吧，苗学长？偶尔出去晃晃也挺好的吧，不是吗？怎么了？还能怎么了？我很愤怒，马上就要喷火了。那不用猜了，你这一集是循环播放，我看很多回了。我料你啊，也是会一直忍下去的万年绿帽子。哼，哎，不，你这想绿，人家也没给你机会。别让我逮着机会。得了啊，你是不是也想戴绿帽子没机会啊？忍者神龟啊！对呀。我这叫宽容。再说了，我要跟他翻脸，娇娇不得跟我记仇啊？那不就得了？我这不也得考虑汪兰的感受？再生气啊，也得微笑面对。得了啊，你们两个难兄难弟就别互相安慰了。汪兰今天没什么事吧？他没事儿。不过你说黑色是谁啊？啊？我怎么知道？不会是苏娇娇吧？哎，话可别乱说啊！别什么事都赖在我们娇娇头上。在学院里边，苗里迷妹那么多，谁都有可能。我就不明白了啊，这苗里到底哪点好？算了，人家现在是着了魔了，8匹马都没拉不回来。不行，我就不信这个邪。哎呀！哎呀，我也不信。要不然，咱俩联手？你们两个别靠那么近，相互之间有煤气就别互相传。朱良辰，你能有什么经验传授给白龙啊？再说了，你俩怎么联盟？失恋真仙联盟啊？哎，你懂不懂什么叫负负得正啊？哎，白龙，明儿咱度假村联手，让苗里也知道咱俩的厉害。和你联手，挺掉价的。行，睡觉吧。哎，对了，明天早上啊，你们俩别忘了早点起床啊。哎。你带无人机去干嘛？
我当然不能放过这么一个耍帅的机会了。哎，你想想啊，在那个一望无际的大草原上面，天上面呢飞着一台无人机，然后一个男子骑着机车，机车轰鸣，引来无数少女的目光。我们这次是去湖边，你要是连人带车在湖里去，这要是被无人机拍下来，你放到网上得更火。确定不能骑机车吗？我确定划船更实在。划船跟我气质也不符啊，我还是带着云台吧，还能弄个直播什么的。行吧啊，我先走了。上一次迟到忘了就没等我，你们慢准备吧啊。等会儿，你等会儿，充电宝在哪儿吧？哎，换个 pose 吧。就走，拜拜，你哦，拜拜。不同拍几张。皓月，搞什么鬼呢？哎呦，咱们不是要秋游度假吗？度假就有度假的样子嘛，看看。或者上车，载你兜风。免了，风头还是留给你自己说吧。他来干什么？我师叔这个人就是这样，爱凑热闹。见到他就浑身不自在。有师傅在，他不敢怎么样的。你别看他总爱跟我师傅斗，但我师傅还是能镇住他的。这一次你就放宽心，好好玩吧。哪还有心情玩啊？只要别出事儿就行了。给你。谢谢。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粥啊！行了，兄弟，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忍一时风平浪静，退一步海阔天空。大家上车吧，准备出发。哎，兄弟，你这早饭都送上了，可真行。不过我得跟你说一句，你这招太俗。不是你教我要有责任、有担当的吗？哎，你诚心的吧？按什么意思啊？哎，不是他，我。王兰，哎，你抢什么抢？不懂女士优先啊？那边不是有空位子吗？哎，苗大婶，坐这儿，坐这儿。你看看人家，你看看你，同样是汪兰的朋友，你也太不争气了。我怎么了我？你不是应该撑我吗？像这种情况，你就应该先上来帮我抢座位。你看人家这一摞保驾护航，你也太不给力了。那位大姐，我可忍不起来。这我就得教育教育你了。像这种情况，越是这样，你就越得征服。谢谢啊，我怂我认。难怪之前就觉得苏兄，苏姑娘你有些奇怪，原来是我眼拙了。我不是有意欺瞒公子的，出此下策，也是逼不得已。公子不会因此生气吧？自然不会。料想你进书院，也是因为家里太无趣了吧？幸好什么？没什么。觉得你跟家里吵架，应该也是因为此事吧？只怪自己不是男儿身，到了及笄之年，自然逃不过父母的安排。
腾空类星陨，俯树若生花。你看，你一边发呆一边傻笑，是在脑补什么？我没有啊。就知道睡觉，真是人比人气死人！是要比什么气什么啊？吃我汉堡还讲我坏话？气死你，还气死我了呢！既然你俩都气死了，那干嘛还要在一起？行啊，等下了车我就找我小宝贝，好好帮你俩解决解决。水阳城，坏了！看来我只能孤军奋战。你加油！啊，对了，同学们，一会儿下了车，大家安顿好之后就去空地集合，先做热身运动，女王躲避球，晚上会有烧烤晚会。另外，我已经向皓月老师请示过了，晚会可以喝酒。你的行囊很轻，却说去远行，背着一小片梦境和壮阔的心，擦肩而过几个背影，也路过几处风景，走啊走啊曾经，走啊走啊不停。你要在静谧森林，在喧嚣人群，收集着话语繁星，也
细数的心。谁的10岁不年轻，是一的当你远行，空荡的行囊里藏下我姓名。天光短，人生长，常相望，常相望。走过的，留下的，是远方，是远方。路中央，梦中央，在流浪，在流浪。挥别的，等待的，前路弯弯行。天光短，人生长，常相望，常相望。走过的，留下的，是故乡，是故乡。路中央，梦中央，在守望，在守望。挥别的，等待的，前路